我天生力气大，被公子看中，做了小跟班。从此公子拉屎我地址，公子失眠我打鼾，那叫一个兢兢业业，实实在在。我家公子是个好公子，可惜眼神不太好。温婉柔弱的表小姐来问安，她吹着茶盏说：“80年的龙井，老绿茶了。”转过头，却对啃着鸡腿的我说：“这大馋丫头才是我的宝。”祝亲爱的王子公主们2024年暴富暴美！正文现在开始。我打小就和人家不同，路边的柳树说拔就拔，一顿能吃3碗饭。爹娘忍无可忍，好着收了你那神通吧，然后把我卖了。我和公子的第一次见面，是他坐在2楼厢房，居高临下看着我在街上表演，胸口碎大石，徒手掰大刀。那会儿我正跟着戏班子表演，叠了3层的刀刃，轻轻一掰就断。我在围观群众的喝彩声里，被人引着进了酒楼雅间。10岁的公子出落得亭亭玉立，穿戴金贵，坐在窗边轻摇折扇，活像个财神爷。他问我叫什么名啊？我老实作答，叫宝莹。好，叫宝莹，以后你就是小爷的人了。我才8岁，吓得连连后退，慌忙摆手，我卖艺不卖身的。公子当即黑了脸，啪的一声合上折扇。呵呵，长得丑，想得花。后来我和公子回家，成了他的贴身丫头。这些年公子对我很好，我2人狼狈为奸，无恶不对，我2人惺惺相惜，锄强扶弱，有他一口肉吃，就有我1碗汤喝。除了，这是我第273次跪祠堂，起因是我把公子上学的书院拆了。我家公子小嘴抹了蜜，平时不少得罪人。今日他在西院如厕，不知哪个想不开的朝他丢石子，害得公子一个哆嗦，洒在了新制的金丝绣鞋上。公子发出惊天惨叫，嘴里不干不净地骂着：“真是鳖生孩子，王八蛋！让我哪怕把书院拆了，也要把人揪出来。”我是个听话的丫头，在公子的指导下，我徒手拆了西院3间房，踹倒了东墙和北墙。侍从阿牛慌忙回家报信，因为他是老爷的人。终于在我拔了最后一棵梧桐树时，天上掉下个县令家的小少爷。书院每次考试，他倒数第1，我家公子倒数第2，俩人彼此看不顺眼。他一张脸五彩缤纷，花容失色。我说不是我干的，你相信吗？我家公子似笑非笑。你猜猜呢？下学后归家，老爷早就砌了一蹦3尺高，还脱了只味道不太美丽的千层底鞋，举了半天也没打下去，只骂骂咧咧过嘴瘾。你个小兔崽子，拆家拆到书院了，老子丢人丢到全镇了。公子也跳起来和老爷叫板，拆就拆了。小爷，我有的是钱。命运的一巴掌最终还是落在公子屁股上，老爷怒号，那是老子的钱。恰逢此时，书院的夫子上门替书院讨些重建的赔偿。老爷正精神着，拿着鞋子霸气十足地说道：“要多少？老子有的是钱。”夫子颤颤巍巍：“40两。瞧不起谁呢？老子给你200两。”我会心一笑，老爷一定是亲生的，掏钱的样子和公子真像。老爷领着夫子走了，还不忘锁上祠堂大门。他们在外头，公子和我在里头。我和公子在祠堂大眼瞪小眼。祠堂上方摆着2个金光闪闪、闪闪发光的祖宗牌位，我羡慕地流下了口水。这得换多少个肉包啊！直到我腹中鼓声大作，忍无可忍。公子饿了。公子打个哈欠道：“拆个门看看实力。”算了，拆窗吧。做人留一线，小爷我真是心善。我点头附和。诚然，公子是最心善的。我见外面天色已晚，也不知县令家的小少爷回去了没有。公子带我到酒楼吃好吃的，楼下还有说书先生，他拍下金堂木，绘声绘色地讲起故事。话说本镇首富郝家有位嚣张跋扈的公子哥，公子哥身边有位女罗刹。我停下干饭的手，抬头问公子：“你听见了吗？好生耳熟啊！”公子还未来得及答，只听说书先生又讲到这女罗刹，可了不得呀！身高8尺，面目狰狞，只需他轻轻一捏，人头崩裂，血洒满地，所到之处那是寸草不生。楼下唏嘘声不绝于耳。我僵在原地。啊，公子，他说的是我吗？我家公子略一思忖，道：“阿宝别听，是恶评。那顿饭我吃得不太畅快，比往常少吃了1碗。后来在遇到那先生时，他身后放着新打的拐杖，坐在路边茶摊，身边围了几个茶客。他向众人讲郝家公子之女史，力拔山河气盖世，仿若天神下凡。这公子英俊，女史娇美，2人携手江湖，真是难得一闻的美好佳话呀！我以为自己耳朵坏了。公子，他脑袋被驴踢了吗？公子一滞，怎么说话呢？没礼貌。咋回事啊？公子脑袋好像也被踢了。我家公子姓郝名心，字望家，年龄不大，刚18，样貌俊美一枝花。总之，人是个好人，就是一张嘴跟淬了毒一样要命。但总有人不介意。
他天生脑门上就顶着金龟婿3个大字，除了在家，到哪都招人稀罕。比如公子姨母家的表小姐柳莺儿。这日我同公子提着2包酱鸭从街上溜达回家，正撞见表小姐从门前的马车上下来，老爷夫人在门口相迎。公子一个急转身，扯着我就走，还嘟囔着黄鼠狼给鸡拜年，走走走。但架不住夫人眼尖，我私以为是公子穿着过于招摇，金光闪闪，很难让人装下。站住！你同婴儿表妹许多年不见，还不快来见礼？表小姐身形婀娜，宛如纤纤细柳，眼含秋水。表哥万福。她柔柔弱弱的率先依礼，我看在眼里，怪好看的。公子规规矩矩回到表妹安好，便领着我走了。我问公子为何要躲着表小姐，公子倚着金丝楠木椅，吹了吹手中新茶，道：他80年的龙井老绿茶了。哦，这种的我一拳能打哭好几个。晚宴是特意从醉春楼订的席面，给表小姐接风洗尘。樱桃肉、焖鱼翅、烧鹿筋、清炖肥鹅，我馋的口水咽了一遍又一遍。表小姐的秋波朝公子送了又送，公子小声巴巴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做梦。我回神后自省300回合才确定公子说的应该不是我。公子被表小姐盯得心烦，骂骂咧咧退场。还好从外头打包的酱鸭尚在小厨房温着。书院重建至少3个月，公子乐得清闲自在，每日除了读书啥都干。有人急坏了，老爷偷偷找到我，一副苦大仇深的模样。阿宝啊，臭小子向来宠你，你帮我劝劝他，男子要读书才能成大事，当父母的都是为他好。好孩子，拿去买些吃食，瞧瞧你都瘦了。我定睛一看，竟是一锭银元宝。嘿嘿，老爷的形象瞬间高大起来。他噼里啪啦又说了一大堆。咱家虽然有钱，但男子汉大丈夫，不好好读书算怎么个事？这些年你总跟在他屁股后，应也知晓一句：少壮不努力，老大徒伤悲。若他整日招猫逗狗，上房揭瓦，哪个好姑娘愿嫁他？我连连点头。尖椒酿肉，读书，辣子鸡丁，屁股，红烧排骨，嫁人，黄鱼馄饨。老爷说的是，阿宝定会督促公子读书，不辜负老爷的痴心一片。好孩子，这词可不能乱用哈。后来我拿着小元宝吃饱喝足，捧着肚子回府。公子当头一扇敲在我脑门上，你个大馋丫头，这叫受贿行贿。我揉了揉额头，挺直腰杆劝诫公子。老爷说了，男子汉大屁股，不努力读书，怎么养阿宝吃饭？少壮不努力，老大嫁作他人妇的道理，料想少爷也是知晓的。公子嘴角抽搐，我爹应该不是这么说的。你爹就是这么说的。我眼神如同在后厨杀了30年鱼般坚定。公子果然入了书房，真是一场酣畅淋漓的妇言子笑啊。公子在书房安安分分待了3日，老爷直夸我是好样的，并且又偷偷塞给我1块小元宝。老爷此举大善，我心情颇好，坐在木椅上吧嗒吧嗒的吃花糕，公子则在案前温书。阳光透进来，照在公子侧面，可惜了这张脸，怎么偏长了个嘴？耳边传来敲门声，伴随的还有一道娇柔的女音：表哥在吗？我看向公子，公子直摇头。我了然，敞开大门言道：表哥不在。表小姐满脸娇弱无助地看向我身后，宝英姑娘说笑了：表哥这不是在吗？我回头看见了公子眼中的杀气。表小姐，喂！她身影一晃，便穿过我走向公子，也不知是什么身法，滑溜得像条鱼。表哥读书辛苦，尝尝婴儿亲手做的云片糕吧。我家公子面色不善，忍着气性回他：不用了，我从来不吃东西。他声音嫩得要掐出水来，掺了些委屈。想必是表哥读书太累了吧？婴儿懂的。我说话向来如此，如果伤到你了，要腰忍要么爬。表小姐锲而不舍，婴儿不会计较的，婴儿只会心疼表哥。公子脸黑得吓人，啪的一声合起书，咬牙切齿道：洞庭湖怎么出了你这个碧螺春？如果你听不懂人话，我家丫头也会些拳脚。表小姐哭着跑了。你说你好端端惹她干嘛？我呵呵一笑，公子骂了她可就不能骂我了哦。公子被表小姐扰了兴致，索性放下手中品读3日的王爷一笑，全程倾倒，带我去余音楼听曲儿。台上正演着一出闹天宫，很是精彩。我和公子逐渐入神，竟看到了戏楼谢客，闭店打烊。夜幕降临，空旷的街道上突然冲出一伙黑衣人，手持明晃晃的大刀，把我和公子围住。县令家的小少爷面带黑巾，从暗处跳出来，他猖狂大笑，哈哈哈哈！好望家，本大爷今晚要你好看！我如临大敌。我家公子突然出声嘲讽：哟，还活着呢？对面明显一怔，你知道是我？肚子横，你晃晃脑袋，听听里面有没有大海的声音。什么意思？某黑衣人少爷，他说你脑袋里全是水。说罢，这
这小少爷突然撂蹶子，他一屁股赖地上，哭得惊天动地。好旺家，你就会欺负我，有个厉害丫头有什么了不起？上次你扒了我裤子，害我光屁股回家，被我爹打得躺10天。10天啊！你知道这10天我是怎么过的吗？你居然又骂我！一盆水没忍住从天而降，一滴不洒泼在他头上，声音戛然而止。大半夜不让人睡觉，好桑呐！我竟不知是哪位大侠出手。我家公子正打算开口，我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捂住了他的嘴。公子要不算了吧，他看起来可怜得快要碎掉了。公子撇开我的手，恶魔低语，肚子横，你爹来喽！他爹真来了！杜大人气得半死，揪着儿子耳朵从地上拽起来，边走边骂：王八羔子不学好，出来丢人现眼，看我回家怎么收拾你！那火黑衣人也同老鼠见了猫般逃了。清汤大老爷，不费我一根手指就解决了这场麻烦。公子斜我一眼，但用了5根手指来堵我的嘴。我连连道歉：公子，我有罪，算了，下不为例。谢谢公子。这是你应该谢的。次日轮到今儿替我当值，难得休假，我原本计划睡到日上3竿，不成想表小姐一大早竟摸到了我房里。宝银姑娘，我是不是打扰到你了？我正弯着腰提鞋，一只手连忙摆了摆。不妨事的，不妨事的。她犹豫着开口道：我母亲去得早，家中又无姊妹，平日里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。不知为何，我总觉得同宝银姑娘亲近得很，若你不嫌弃，我可否叫你一声阿宝妹妹？她攥起锦帕，在眼角沾了沾，怪可怜的。我不忍心拒绝，宽慰她道：表小姐生得好看，阿宝也愿意亲近的。哎，好妹妹。表小姐拉着我坐下，好妹妹，瞧你刚起床头发都乱了，姐姐帮你梳妆。没洗脸哎，姐姐等你。表小姐摆弄许久，我脖子都酸了才停手，当美女好累啊。她还送了我一条鹅黄色衣裙，衣襟绣了桂枝，又好看又精致，也就是今日不当值，才能穿这样繁琐又脆弱的裙子。表小姐拉着我的手，很是亲昵地夸赞道：瞧我们家阿宝妹妹，这般由 WX 胡巴士提供全文打扮下来，竟也是个清秀美人呢。公子前不久刚教过，这叫贿赂，这是收买人心。我可太吃这套了。我飞一般跑去寻公子，想告诉他其实表小姐也没有很讨厌呀。公子此刻在园子里撅着大锭浇花，见了我，他僵在原地，手中折扇也握不稳了，啪嗒一声掉在地上。阿宝怎做如此打扮？表小姐弄的。公子快看，漂亮吗？公子沉着脸答：怪丑的。知子莫若母，夫人早就私下吐槽过，公子是狗嘴里吐不出象牙来。公子又想起什么似的，突然问：阿宝，你今年多大了？下月底就16了呀。好。公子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。今儿站在公子身后，突然痴痴笑出声。我和公子齐齐看去，今儿满脸克制的憋笑：没事，我弟弟快生了，我心里高兴。公子说的是假话，毕竟当晚我就收到了情书，是阿牛递的。我认为有些话还是要当面说清楚，他是老爷的人，我是公子的人，不会有结果的。池塘边，阿牛含情脉脉，欲语还休。宝银姑娘，我觉得你挺好的。谢谢，你也挺好的。那你们都是好样的。月光下，公子顶着满脸蚊子包，脸色一阵红一阵白的从树丛里跳出来，强行终止对话。自那夜起，阿牛便离奇失踪，表小姐送我的裙子也不见了。不成想阿牛居然还是个变态。表小姐近日时常来寻我，我住在公子隔壁，她总能见着公子，只是公子也不搭理她。有时她来我这儿捧着帕子就哭，表哥瞧不上我，也不知我哪里惹她不快。我宽慰她，表小姐多心了，公子应该是瞧不上咱们所有人。有时是提一笼糕点给我，顺便打听公子喜好。阿宝妹妹，你同表哥最亲近，能否告知我他爱吃些什么？我仔细想了又想，犹豫着告诉他，除了表小姐做的，公子都挺爱吃。表小姐毅力非凡，又带了个新绣的荷包来。阿宝妹妹，你知我对表哥心意，拜托你帮姐姐交给他吧。既是心意，表小姐该自己送才好呀。我话音刚落，她眼泪串成串就落下来了。我手足无措地接过荷包，不是我不愿帮，我是怕公子变招法的骂我。果不其然，公子眉头拧成了麻花，他还真是做了人类想成仙，坐在地上要上天，看都没看荷包一眼就沉塘了。随后又冲我道：他心眼子落起来比你人还高，把你卖了还要替人数钱。前半句我无从辩驳，后面这句是诽谤。公子话锋一转：但小爷我确实缺个荷包，你来做。那你扔它干嘛呀？败家公子！我怀疑公子故意捉弄我，劈尸拆山我干得来，拈针绣花不在我的生存之道里。第二日，我拿着毫无针脚的荷包递给公子，
公子沉默良久，点评4字：别具匠心。这日公子刚在街上买了糖葫芦塞给我，大雨浇头而下，我囫囵吞着山楂跑去买油伞。风大雨大的，油伞也没起什么用处，还是淋成了落汤鸡，冻得我和公子直打哆嗦，急着回去换衣服。不成想，公子院里竟有个人穿着红裙，在雨里扭来蹦去的。我琢磨此人是在跳大神。我放慢了2步眯眼瞧，可雨雾缭绕的，也看不清到底是谁。公子好像是表小姐啊，神经，懒得喷。公子随意瞟他一眼，转身进了屋。等我回房换好衣服，没想到他还在，我便趴到窗前欣赏。今儿从小厨房端了碗姜汤来，顺着我视线问道：他这是在做什么？我咕噜一口热汤下肚，老神在在的回答：莫问，他一定有他的道理。次日一早，县令大人登门拜访，寻我家老爷商量募捐一事。听说昨日大雨冲坏了庄稼，眼下正是秋收的时候，不少麦子都落泥里了，不知有多少人家要发愁，实在惋惜。我家老爷是半路发家的暴发户，听说老太爷在时也是要做农活的，是以最是怜惜庄稼汉，少不得要捐一大笔银子。我和公子退下时，县令大人的小厮做贼般的塞了一页纸给我，有点刺激。我趁四下无人才悄悄展开，上面写：吴青木姑娘已久，邀卿亥时3刻桥头会面。文绉绉的，这小厮竟然暗恋我。他模样倒还算俊朗，但县令大人家隔了3条街，竟说过女子不要远嫁。夫人身边的大丫鬟嫁了30里外的张家，隔了2年才哭喊着跑了回来，骂那张家背地是个黑心干的。她被苛待，瘦得不成样子，手上都是老茧冻疮，把夫人和一众婆子们心疼坏了。我挣扎一番，还是拒了好。亥时，我偷偷摸摸赶到桥头，早有一人影在等着。他转过身，我着实不解：怎么是您？自然是我。暗恋我的不是小厮，是他家少爷杜子恒。姑娘天生神力，本少爷心服口服，你跟我回家，我抬你作为妾室，不比跟着郝望家那笨蛋强。我点头，有道理，走吧。他大喜过望，姑娘真是女中豪杰，爽快。好你个不干人事的杜子恒，脑人还没瓜子大，也敢撬小爷墙角。好熟悉的声音，好巧，我家公子怎么也在这儿？莫名有种被当场抓奸的羞涩。回头看去，我家公子不知从哪里冒出来，穿一身夜行衣，跟个贼似的。他走过来拉住我的手，沉声问：阿宝，你真要跟他走？我耳语：公子来的不是时候，我正要去把他家砸了。哪有人家会让好姑娘做妾室的？我家老爷富的流油，也没讨小老婆。况且镇上做小妾的大多不是正经出身，没得出路才去做了妾室。何况就是我愿意，夫人也是不同意的。家里的丫头不说嫁得多好，也从没苛待过。公子展言，十分赞许，说得好，以后我日日都带你吃席面。公子又看向杜小少爷，朗声道：杜子恒，小爷我真是小瞧你了，主意都打到我院里来了。公子步步逼近，杜子恒连连后退，然后就掉进了河里。这倒霉孩子！我挑了棵距离最近的树，左手托着树干，右手绕过去，使力将树连根拔起，这才把他捞上来。他头发都散了，滴了好多水，像个水鬼。他抹着眼泪鼻涕，哭嚎着撂了句狠话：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等着瞧。30加30，他居然60岁，还准备和公子干架。表小姐连着2日未曾露面，等到第3日，她身边的丫头哭哭啼啼的来找公子。公子，我家小姐病得厉害，还请您去瞧一眼吧。算起来，应该是那天在雨里淋出的毛病，好好的人把自己冻坏了。公子本是不在意的，只笑着问：有病找大夫，找我干嘛？那丫头只跪着啜泣。公子无奈道：罢了，我去瞧瞧。跟公子时间久的都知道，其实他是个嘴硬心软的，别让人死我家里了。表小姐面色苍白的躺着，屋里熏了香，也遮不住苦兮兮的汤药味。她见公子过来，叫丫头扶着坐起身，斜倚在床头，病恹恹的惹人怜惜。表哥，你来看婴儿了，喉咙里塞血了，不能好好说话，我走了。表小姐一把拽住公子衣袖，半个身子都伸出床外，眼泪说掉就掉。表哥别走，是婴儿不好，让表哥咽气了。公子使劲把衣袖从他手中扯出来，走远几步寻了个椅子坐下，翘着2郎腿笑道：少在这棺材里放屁，阴阳怪气。柳婴儿，此次我同你说个明白，小爷我已有心仪的姑娘，以后别来烦我，小爷不吃你这套。公子睁眼说瞎话，我天天跟着他，怎么不知道他身边有姑娘？表小姐脸色微变，眼泪哗哗淌。婴儿做妾也愿的，可小爷不愿，我家郎从不委屈妻子，你歇了心思吧。婴儿在表哥心里如此一无是处吗？让表哥连情面也不肯留了。公子听闻云淡风轻，非要说的话，你也是个活的。若日后你能安分守己，我仍当你是表妹。然后起身拍拍屁股走了。
我一路默不作声，公子瞧我沉闷，主动问道：阿宝怎么了？我如实招来，表小姐怪可怜的。傻子，她哭2声你便心疼了，不过是她想要的东西未能如愿罢了。可她背后尚有父兄家族做倚仗，而你却只有我撑腰。别怪我方才说话重，有些事你还不懂。我似懂非懂，公子不喜欢表小姐，又没娶妻，公子是怕若和表小姐传出什么闲言碎语，好姑娘不肯嫁他了。公子揉了揉我脑门，声音温柔不似往常：傻阿宝，长点心吧。什么小点心？想吃什么？公子给你买。过了几日，表小姐身体康复，她又来寻我，叽里呱啦抛下一大堆莫名其妙的话，比如什么原是阿宝妹妹入了表哥亲眼，公子和女史的故事外头传得沸沸扬扬，愿我不曾知晓，惹了你们2人不快。阿宝妹妹勿怪，因我和表哥青梅竹马，才情难自禁啊。我目光如炬，义正辞严地打断他：表小姐，不信谣，不传谣。到了晚间，表小姐端来一盅樱桃酒酿，可怜巴巴地哀求我：好妹妹，再帮我最后一回吧。我想不通，天下好男儿千千万，何必非要掉在公子这棵歪脖树呢？表小姐，阿宝不懂情情爱爱，但也知道做人不能妄自菲薄，表小姐值得更好的。她含泪点头：姐姐知晓了，我只希望表哥能原谅我，不敢再有非分之想。我端着樱桃酒酿去寻公子，公子原本在摆弄什么，见是我，急匆匆遮掩起来。不该打听的咱不能打听，我只当没看见。我将表小姐的话转述一遍，又把樱桃酒酿朝她推了推。公子听后只说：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。他送的吃食我是不会碰的，你拿去丢了吧，丢掉实在浪费。我咂巴嘴，问公子，公子不要，赏给我吧。公子笑骂：你个大馋丫头，吃就知道吃。也许是那盅樱桃酒酿吃多了，夜里我浑身热得睡不着觉，怕吵着今儿休息，就蹑手蹑脚地去院里吹风。我坐在树下，身上的燥意稍有缓和，借着月色，竟让我瞟见表小姐鬼鬼祟祟地摸进了公子房里。这是唱的哪一出？我能听吗？我小心翼翼地凑过去，表小姐声音娇媚，听得我骨头都酥了。表哥，求你疼疼婴儿吧。哪里疼？公子冷漠非常，我觉得人和人还是要保持距离，尤其是和讨厌的人，最好阴阳相隔。表小姐沉默一瞬，试探着问道：表哥，你没喝那汤？他说啥汤？只听公子突然拔高嗓门：你放料了？你这颠婆到底在《山海经》哪一页？这样的我还是头一次见。他说啥料？表哥，阿宝啊，我吗？表哥别喊了，难道光彩吗？何况锁着门他进不来的，管他光彩不光彩的，我直接夺门而入。我双手高举着檀木门，目光坚定地纠正他：表小姐，我能进来的。表小姐瞳孔地震，一副活见鬼的模样，怔怔地走了。公子饶有兴趣地看着我：阿宝喜欢听墙角。我选择装傻：没有啊，公子叫我立刻便来了。我话音刚落，2柱鼻血喷涌而出。算了，先约为敬。睁开眼，公子的大脸近在眼前，我贴在公子胸口，能听到有人心跳扑通扑通，跟大铁锤似的，一顿哐哐乱撞。我的老天奶，起猛了！闭眼，再起一遍。睁眼，公子撑着脑袋，眉眼弯弯。醒了，笑里藏刀。我马上要完蛋了。公，舌头捋直了再说话。公子，我们，公子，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们为什么会在一张床上？我环顾四周，这是公子的房间，昨夜拆的门还在地上躺着。我脑袋空空，坏了。公子清白永不在，轻舟已撞大冰山。我帮公子掖了掖颈背，郑重其事道：我会对你负责的。只见公子嘴角疯狂上扬，乐得牙花子都露出来了。公子的门找了匠人重新装。我趴在自己屋的桌上出神，久久不能平静。没有胃口，不会怀了吧？我向今儿讨教，他笑得直抽抽，说你傻还真是傻，衣服都没脱一件的，怀哪门子孩子？午饭时，老爷和夫人总是偷瞄我2眼，然后就把脑袋凑一块偷笑，不太对劲儿。表小姐的眼睛也像是长在了我身上，不太对劲儿。公子一整天没骂人，更不对劲儿。汗流浃背了，感觉所有人都不对劲儿。今早书院传了消息，西院已重新修缮完毕，过2日就要开课了。我将收拾好的笔墨纸砚放置妥当后，径直去了后院池塘摘菱角。我和公子都爱吃，甜津津脆生生的。多摘点分些给表小姐尝尝，她也不容易。有她在，公子骂她就不骂我了，没功劳但有苦劳。菱角茂盛，我蹲在池边伸手就能够着，摘了一笸箩。突然一股力道从背后推我，等反应过来的时候，我已经在池塘里了。
我不会水，完了！我挣扎着想回到岸边，却越蹬越远。纵然我有再大的力气，在水中也施展不出。无尽的恐惧席卷而来，冰冷的池水呛入肺腑，我喘不上气，在水里胡乱扑腾着。我看见我太奶了。绝望时，岸上有人慌慌张张大声叫喊：“宝英姑娘落水了！”阿宝！随着一道水声响起，我被人托扶着强拉上了岸。喘上气儿后，忍不住脊背发凉，太可怕了！我胡汉三差点小命不保。我吓得半死，顾不得形象，抱着公子哇哇大哭。公子没有推开，还把我抱在怀里安抚：“没事了，阿宝别害怕。”厨房烧了几大锅热水，给我和公子分别洗漱。今儿泪眼汪汪替我擦拭着头发，你真是吓死我们了，万幸你没事。我也不知怎的，好像有人推我，我就掉下去了。今儿惊愕地问道：“你可看见是谁了？”我摇摇头，太害怕了，根本没看清楚。脚干头发，又被灌了一大碗热汤，今儿才哄着我睡下。他轻手轻脚地出去找公子回话。我听到窗外连廊下，公子咬碎了后槽牙。还是大白天，我蒙头睡得正香，突然有人摔了盒子，趴到我床头就好。我的天爷呀，好妹妹，呜呜呜，很难不被吵醒。让我看看怎么个事。我掀开被子，只看见一个脑袋趴着，哭得稀里哗啦，金钗乱晃。表小姐，她抬头，眼睛红溜溜的，八成是公子又惹她了。四目相对，我率先开口：“表小姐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？”我看出她眼中的迷茫，轻轻拍了拍她肩膀，鼓励道：“好女人走四方，心里有苦不声张，坚强起来，我们都是好样的。”表小姐截住话头，临走时送我一根老餐，并嘱咐我好好休息。人还怪好的嘞。后半日我躺在床上百无聊赖，也不知到底是谁想害我，我也没招惹谁啊。难不成是和公子待久了，欠下了亏心账吧？晚饭时，今儿带了好些我爱吃的菜来，是公子特意吩咐的。听今儿讲，公子报了官，没成想县令家的小少爷也跟着衙役来了，说是要凑热闹，八成是来看咱府里笑话。公子瞧他鼻子不是鼻子，眼不是眼的，当场轰他走。今儿捏着嗓子学公子，撵出去。小爷我从小就怕狗，像，公子可不就是这样的。我俩咯笑成一团。用过饭，我脑袋昏昏沉沉，提不起一点力气，便早早睡下。夜里起烧了，把今儿急得团团转，还惊醒了公子。我迷迷糊糊的，不知怎么又想起小时候家里种了几棵核桃树，爹娘是不让我碰的，等成熟就全卖掉换成铜板了。我偷偷给小弟摘，却没收好力道，碰断了枝干，挨了爹娘好一顿打，可疼呢。后来跟着公子，再也没饿过肚子，挨过打。其实有点想他们。不知何时来了个山羊胡，他又是抠我眼珠，又是摸我手腕，最后直接拿银针把我扎昏了，好不礼貌。等我醒来，定要公子骂他一顿，替我出出气。太阳当空照，阿宝身体好，一觉睡到晌午，神清气爽的不得了。我下床伸了个大懒腰，刚推开房门，入眼是整整齐齐一排大土坑，原本种着的桂树、海棠树、银杏树、巴拉巴拉树全不见了。糟糕，家里遭贼了！我慌慌张张跑去找公子，公子，咱家树给人偷了。公子淡定如常，哦，我让人挖的。为啥呀？树死了。咋回事呀？不知道啊。真是奇了怪，好好的树怎么说死就死？别是撞邪吧？难不成池塘有水鬼？公子打断我的思路，一本正经道：“阿宝，害你落水的人是阿牛，你被杜子恒带走了。”我一拍大腿，这人也忒小心眼儿，竟是他呀！他表白不成就偷我裙子的臭变态！嗨！公子突然掩嘴咳嗽起来，脸都憋红了。我上前关切道：“公子你没事吧？”公子推开我，强装镇定：“别管。”呛的。入夜，我与今儿躺着说闲话：“今儿姐，你说咱后院是不是撞邪了？怎么，就是老爷种的那些树啊，突然全死了，连公子也说不清楚。”今儿脱口而出：“什么撞邪？我明明看见公子给树浇开水。公子什么时候多了这种癖好？”次日书院正式复课，下学路上我突然灵光乍现，前日手忙脚乱的，我摘的菱角说不定还在池塘边放着呢。急！我跑得飞快，公子在后面气喘吁吁：“慢点，你慢点！”真拿他没办法。我回过头，把少爷抓起来扛在肩上，一路跑到后院才放他下来。公子蹲在墙角，我去拾菱角，看到池边什么时候多了块木牌，我好奇凑过去，只见上书孩童与宝银不得擅进。我后知后觉地发现，昨日那些大土坑也被一棵棵核桃树所填上，阿宝竟然拥有了一片核桃林。我泪眼婆娑地看向公子：“公子，你真好，谢谢你。”公子仍在墙角：“这是我活该的。”复学的第3日，公子起了个大早，
平常哪天不得3催4请才肯起，一定有猫腻。果然，刚出了好宅大门，公子从我手中抢走书箱，随意地靠在石室底座，道：“今日不去书院，阿宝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”我试探道：“公子真的不去上学吗？”“不去，今日都不去。”看来公子的臀部已经翘到可以翘1天的课了。老爷少不得又要吹胡子瞪眼睛。公子满不在乎，替我裹了裹身上的披风，然后走在前面领路。你知道的，我爹半路发家，肚子里没2两墨，就希望我能好好读书，最好再考个功名。哼，小爷我偏不爱做劳什子学问，就喜欢生意场上见真章。何况这富贵虽落到我家，若是不用心经营，只怕也难以为继，养不起你了怎么办？我小声嘟囔，我可以少吃点的。公子站定，回头拍拍我脑袋，笑应说道：“傻宝，你吃多少我都养得起。”我仰头看向公子，他的眼睛里全是我的身影，好像有什么快要破茧而出了。我们雇了辆马车，公子和车夫报过地点，然后带着我直奔城外，也不知是去哪儿，总之是公子说了算。我伏在公子腿上睡了一路，下车时人还是懵的，与记忆中重叠的景色让我一下子清醒不少。我揉了揉眼，不确定是不是我想的那样。公子拉过我的手，柔声道：“去看看吧。”我们停在一家院子3丈外，不敢再靠近。视线越过矮院墙，院里的3棵核桃树已经长得很高了。皮肤黝黑的大叔卖力地劈着柴，包着头巾的妇人正在厨房里忙活。一如我幼时，哎，你俩在我家门口作甚？我顺着声音转身，小少年穿着干净的布衣，身后牵着头老牛。院子里的人听见声音，也瞧见了我和公子，小心翼翼问道：“2位少爷小姐，可是要问路？”我抿了抿嘴，不知如何开口。公子见状，坦然笑道：“大叔、婶子，方便讨口水喝吗？”嗨，我当是啥大事呢？来，刚好是晌午，他们又留我和公子吃了顿午饭。他们如今过得还不错。离开时，我塞给妇人一个荷包，里头装些银子，一点心意，收着吧。妇人不收，我胡乱按进她怀里，急步上了马车。回到镇上，公子先带我在最好的酒楼搓了一顿才回家。紧绷的心情缓和许多，我心虚的开口：“公子不问我为何不和他们相认吗？”公子摇摇头，耐心道：“他们生你却不养你，认或不认都不是你的错。何况今日本就是我自作主张，只想带你见见他们，知晓他们过得并无不妥也就够了。”我抽了抽鼻涕，他们卖掉我是怨的。小时候我想起他们就哭，我也想有娘疼有爹户。后来长着就不怨了。今天是我还没想好，如果阿宝有一天想认他们了，咱们再去就是。我心中涌起暖意，展颜应下。好。夜幕降临，公子神秘兮兮的来叫我：“阿宝，跟我来。”我也神秘兮兮的跟上，压低了声音问他：“公子，我们是去做贼吗？我看你像贼。”跟着公子来到后院，公子清清嗓道：“闭眼。”不知道公子搞什么名堂，我忐忑的闭上眼睛。公子，开始了吗？已经结束了。睁眼瞧瞧。我张开眼，公子捧着个精巧的木盒，献宝似的递给我。我秒懂，彩虹屁立刻跟上。呀，这可真漂亮呀！公子眼光可真好，静知我正缺个盒子。公子哑然：“有没有可能你把盒子打开？”我点头如捣蒜。哦，是一把木梳，在精致的盒子里显得略粗糙些，瞧着倒像是某人亲手刻的。原来如此，偷偷开心一下。公子每日总背着我摆弄的就是这个呀。生辰快乐。耳畔传来烟花炸开的声音，公子的脸庞被烟火照亮。只见他笑得张扬，得意洋洋道：“阿宝喜欢吗？”“喜欢。”“我也喜欢。”“公子喜欢什么？”公子俯身附在我耳边答：“我喜欢阿宝。”我的娘，我的老，我的衣服，我的袄，我的脑瓜变大枣！救救我，谁来救救我！天上的烟火炸个不停，公子的脸忽明忽暗，他笑出声，又问道：“你上次还说要对本公子负责，我的将来有阿宝，那阿宝的将来可有我一分？”好紧张，好害羞。我面上羞涩，扭捏片刻后面红耳赤的回应他：“有的。”公子呲着大牙花子傻乐。前方突然传来我家老爷的怒喊声，只见老爷举着扫帚就要扑过来。好你个小兔崽子，藏这儿了，竟然还敢翘课，看我不打死你！公子吓得撒腿就跑，他逃他追，阿宝原地看热闹。爹，别打了，你儿媳妇还看着呢。放屁，阿宝还小着呢，你不要脸。番外，表小姐最近很烦恼，她同隔壁周员外家的小子打赌，说自己一定会嫁个有钱人，那小子嗤笑小姐白日里做梦。是以，小姐火急火燎地带着我向姨母家奔赴，目标人傻钱多的大表哥。
自从进了郝家大门，小姐的嗓子就病了。明明前一天和周家小子互喷时还铿锵有力的。小姐说你不懂。小姐还说要哄住一个男人，首先要哄住他的胃。于是吭哧吭哧在厨房里忙活半天，最后端出来一碟子糕点。其实小姐厨艺很好，但表哥厌恶极污，送过去的糕点不是扔了就是退了回来。后来表小姐又从话本子里看到贵妃雨中醉舞，惹得圣上军心荡漾，她也要学。苦等多日，终于等来一场雨。表小姐欢天喜地地换了一身红裙，冲进雨幕。且不说话本里的雨是不是也这般滂沱倾泻，单说那贵妃与君王本就是对鸳鸯，而小姐的表哥从来不正眼瞧她。小姐使出浑身解数，一场雨把自己淋病了，可表哥不屑一顾，还把小姐臭骂一顿。小姐后槽牙咬得咯咯响，我忍。后来小姐带我去茶楼消遣，好巧不巧又和周家那小子撞个正着。他出言无状，小姐也不是好惹的，像炮仗般一点就着，二人争得面红耳赤。事后小姐去了药铺，非要买包春药回去全塞表哥嘴里。我偷偷给药铺伙计使眼色，又对小姐说我去盯着他，别拿些旁的糊弄小姐。小姐点头如捣蒜，好丫头，记得要最猛的药。经过我一番周旋，药铺伙计给小姐抓了腹补气血的猛药，小姐很满意，我也很满意。到了夜里，小姐摸黑进了表哥的房，我捏了把汗，偷偷跟着小姐，生怕她真把自己脱光进了男人被窝。幸好阿宝那丫头及时出现，卸了大门。小姐惊呆了，我替小姐合上下巴。直到第二天，小姐还在震惊。听说过那丫头力气大，本以为不过是说书先生夸张了些，却不知竟是阿宝本人更夸张了些。强娶表哥不成，小姐丧失了斗志，闷闷不乐。谁想那周家小子送上门来，小姐乐了，这可真是瞌睡来了送枕头。于是劈头盖脸给他上了一顿思想教育课。那小子今日不对劲得很，嬉皮笑脸的哄着小姐，小姐气顺了，倒也大方道，我就认识表哥这一个有钱的，他看不上我，姑奶奶愿赌服输，说吧，你想要啥姑奶奶我买给你。周家小子道，其实我家也挺有钱的。小姐翻他一眼，你秀你妈呢？我是想说你也可以考虑考虑我，我也算有钱人。至此全文完，感谢观看，期待一下新作品。